吴董，可以做选后民调吗？蛮想知道有多少人后悔自己投的票。他的意思说，现在去问多少人投柯文哲，而现在那个当中有多少人现在后悔了？他觉得这个比例会非常高。真的吗？我是认识一个啦，他当天开票完，当天晚上就电话打来，一直骂，就后悔。阿北说要给我女朋友，我的女朋友呢？哦，阿北没有，他是真的相信阿北可以给他女朋友。柯文哲会选上。台湾这一次2024的选举里面，一个最大的污点是什么东西呢？其实选举有个很重要叫正当性啊。那三个候选人里面哈、啊，用欺骗的方法来选举的。公然欺骗的，公然说谎的，从10月15号签字不算数，然后从盖牌以后，然后假民调，然后不算数，这就是柯文哲。所以柯文哲的政治路将来会非常没有希望，应该是一片黑暗的、因为他说谎。然后他目前为止还没有对他说谎这件事情呢来做处理啊、来解释。那还继续若无其事走下去，很困难，很困难了、因为正当性不足的政治人物很难在社会上生存啊。他会不会是他也被骗？有可能，所以这，所以他可以解释。我意思是说，他会不会他也被民调数字给骗？不是，那我搞错，男大丈夫敢做敢当出来道歉。因为我在想说，会不会有一个可能，我们相信人性本善，他也被骗？我不相信柯文哲，绝对不可能。有一句话啊，他说那个。地方的社区发展啊，它的原则就是这个一庄一特色，一庄一节县，意思就是说每一个地方要有它的特色的产品，不管是农产品啊或手工艺产品有什么，那、另外一个就是要它特殊的这种节县。那么在苗栗市里面，我看这个就是最具地方特色，而且是全国唯一的一个活动，就是这个叫棒的。哦，那个棒哦，我在字典来找不到这个字啊。这客家话特有的字来着，风流。风流。那这个好多年前哦，邱正军立委在当市长的时候就有邀请我来了，不过那一直都很忙，你知道哦。这一次终于有时间来的，所以有个笑话，你知道，我说我一个月前我的身份是总统候选人，现在是总统落选人，所以比较空，你知道，所以特别跑来参加看一看。那也这个是我多年的邀请哦，终于有机会来看一看。那对我来讲就是增广见闻哦。等一下也看一看说，你们这个地方的特色哦是怎么去表演？好，那就不浪费大家的时间了，因为天气很热，赶快把活动结束掉。OK。谢谢主席，谢谢。讲我们点睛观哦，把笔倒到举起，倒好了啊。好。我们请点睛官张红，等一下由司仪统一发令，点龙举虎。